你追星，你追的还不够惨吗？你怎么这么晚还在外面？我简直了！我从一大早忙到现在，就为了给峰哥找一个锁男，你看现在。你怎么不找我？我有啊，找我啊 ，Justin 有。 没事儿，没事儿，我已经搞定了。谢谢拉德姐。你这个一通党的，管天管地管一切，就是管不好我自己。我妈来重庆了，竟然约我来着，我为了这个破玩意儿放了我妈鸽子。你胆子越来越大。你妈又过来出差？也是吧，我明天就见。 你还在骗他，你在我们西南报业实习呢。啊，我妈要知道我当了系统，不得灭了。你还是尽快跟他说实话吧。嗯，明天先照差照吧。我这次来呢，是来调研这边的考研培训机构的。之前我让你自己找一找，这都多久了也没个下文。我最近太忙了嘛。 我知道你差的这三分对你打击很大，但是你不能因此而放弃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学习永远都是这样，只要你不放弃，他也不会放弃你。嗯，你看着啊，我给你消耗我来了以后找那几家这个。佳倩，佳倩，索娜到哪儿了呀？节目快开始了，你快点儿。在路上了，马上到，有点堵。你看一下。那个妈，我。 下午有一个策划会，然后主编领导什么的都会来，我要是请假不太合适。行吧，那我晚上带你一起吃饭。啊，好，那我先走了嘛，晚上见。嘿，这孩子真够忙的，孩子太可惜了，就差这三分的，就差这三分。哦，分数啊，他跟我说过，但是单科成绩我不太清楚。 那你有他准考证号吗？我这儿可以查。哦，有的，他给我发过照片。好的。奇怪了，准考证号是对的，但是没有成绩。 怎么可能？杨佳倩，你在骗我什么？你这什么东西啊？你在。 追星，你追的还不够惨吗？啊！妈，从小到大，我都特别怕你，你不喜欢的呢？ 就不可以喜欢，你觉得不对的东西，我也不可以认为是正确的。在家里是这样，在学校里你还是这样，就因为你是教导主任，所有同学都害怕你，讨厌我，没有人愿意跟我做朋友。 你知道我为什么喜欢贾斯汀吗？因为那个时候没有人跟我说过，只有他的故事，他的音乐，让我相信，人原来可以这么勇敢了。
人原来也可以做自己喜欢做的事情。我是骗了你，因为我根本就不敢跟你说，你也不会听我说什么。从小到大就是这个样子，你只会要求我完成你让我完成的东西，按照你的意愿去过我的生活，但是你从来不在乎我到底是怎么想的，我杨家倩自己想过什么样的人生呢？你根本就不在乎。妈，对不起，我没有考研，我也没有去报社实习，我在做艺人统筹，我喜欢也珍惜这份工作，以后我想自己决定自己的人生，走我自己的路了。对不起。你听听这段怎么样？丹姐，我这会儿实在是没有心情听，我晚一点再听吧。怎么了呢？我刚跟我妈摊牌了，我现在离家出走了，我妈现在恨死我了，公司同事也讨厌我，不让我进宿舍。我觉得我自己真的好失败啊！我明明那么努力的想要爱这个世界，但好像全世界都与我为敌。哎，丹姐，你帮我查一下 Miss 杨现在公司老板的电话呗。你不觉得你看起来真的很碍眼吗？你凭什么推我？我推的就是你。住手！我是杨家倩的妈妈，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吗？如果是杨家倩做错了，我可以让她道歉，但是你要再敢碰我女儿一下，我不会让你好看。晚上冷，你穿多点儿。你走啊。有人说，世界上的任何一个母亲都是超人，他们无论对你多凶狠、多冷酷、多无情，但只要你有危险，他们都会从天而降，解救自己的孩子于危难。